兄弟们，有机会一定要来渭南吃这碗。这肉太漂亮了，卖的牛油辣子，咦，这一碗太美了，这比大狗吃的还爽。妈呀，终于到了，兄弟们，为了来这儿吃个羊肉泡，赶了将近100公里路，在这小村里边绕了又20分钟，开干，走，玩的就是真实。这儿吃的绝对没问题，真像小时候的我们村。你说我们跑了这100公里跑到这儿来，这店要是没开，你说头大不头大？老朱家果然没开，我去，不是说全天营业吗？有人呢，你吓我一跳，太热闹。泡沫，三个就是泡沫。咱这自己摆馍吗？咱我给你切好的。哦，这有点像西安辣牛肉，这都是辣牛肉，就是辣牛肉。这都是辣，你尝，你自己尝。老板让赏一个，尝吧，给你洗了肉。好吃，渭南这肉确实好吃。